姐姐，姐姐，起床了。你要去公司了吗？開車小心一點，注意安全。姐姐，今天我不上班，你能不能陪我出去一趟？我好困了，要睡覺。你看，今天的太陽那麼好。我不去叫你好吵啊！起來嘛，起來，起來。起不起來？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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趕緊起不起來！去哪儿啊？你不是说要找四叶草吗？你昨天晚上都听到了？廢話，你那麼大聲，我想不聽見都難。謝謝你啊。走吧。走啊，別愣着呀，一起找。哎呦，開心的日子越來越少，但你給我最溫暖的懷抱，也給我最陽光的笑。感謝曾經有過那麼多爭吵，才換來如今彼此信任，相互依靠。那個好像是。有那麼多的人來快用手機拍照。你拍我幹嘛？拍葉子呀！感謝曾經